顾西西是我的妻子，我不允许任何人为了任何目的去伤害她。没想到你会过来，我之前给你打过好几个电话，但是你都没有接。听说最近因为那篇文章的事，你的公众号被不少人网络暴力。这个事儿啊，你放心吧，我没什么事的，不用担心我。那点小事儿，难不倒我的。我想说的是，那篇文章是关于顾西西的，她最近也因为这件事情，遭受了很多的谩骂和攻击。你说的是西西啊？我也没想到会是这样。我本来也是好意，想要帮西西扩展一下知名度，但没有想到反而给她带来了伤害。是啊，我也没想到，人可以变得这么可怕。徐薇，那篇文章我也看过了，他对于 CC 的描述很有问题。顾西西经验尚浅看不出来，但你不应该犯这样的错。我承认我有疏忽，但那段时间我真的太忙了，所以我就把那个文稿交给了手下人去看。是他们太不用心了。你放心，这件事情我会来处理的。如果西西那边有任何需要帮忙的地方，可以随时找我。他那边有什么问题，还有我在，不用你费心了。西薇，你是我的朋友，你遇到任何问题，我都会不遗余力的去帮你，去维护你所付出的努力和辛苦换来的成就。但是，有些事情我不追究，不代表我看不到。顾西西是我的妻子，我不允许任何人为了任何目的去伤害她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你觉得整件事情是我策划的？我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也看到了，自从这件事情出来以后，我一直都表明我要站在顾西西的这边。我的话没有任何意思，我也没有恶意的去揣测任何人，只是有些事情我希望到此为止。思辰，你以前从来都不会这么跟我说话的，是顾西西她跟你说了些什么吗？我从小到大跟你在一起这么多年，我是什么样的人你不了解吗？正是因为这么多年，我才格外珍惜我们之间这段友谊。我不希望它毁在我们自己手里，有些事情适可而止。公司还有事，就先走了，你慢慢喝。